这两天五月天假唱的事儿是闹得沸沸扬扬，不少实力歌手对假唱的态度也引起了网友的讨论。不可以还音吗？我不太这样了。周深就曾说过自己不喜欢还音，更是在现场直接拒绝过假唱。而坚持真唱的代价，大概就是台上明明是八个人的大合唱，却只能听见周深自己的声音。是不是假唱？因为我在假唱界已经很多年了。我呀，那确实那个假唱过啊，不是因为我不想真唱，是呢因为当时那个演出环境啊不允许。当然在那个演出环境允许的时候呢，我也假唱过，我就是喜欢假唱。就这个 feel 倍儿爽。明明是假唱，却死不承认，最后反倒被锤。不如像大张伟一样坦坦荡荡，春晚承认假唱第一人。我都做这些事儿，我肯定得承认呀，就是这样。但是说，大家要明白一件事儿，不是说假唱不好听，它其实叫还音。因为央视您也知道，就是说那个这么大的这个三十的舞台上，希望都是把最完美的奉献出来，不要出任何问题，保险为主。当时啊，没少因此被骂，人家也说了，您花钱了，我是一定要真唱的，这个是我对我所谓的。那个演绎道德标准的唯一的要求。话题什么全开麦，我们当年有这个概念吗？什么叫全开麦？那麦不去拿来开的吗？还有全开半开的吗？只能说现在这个环境啊，让实力歌手越来越难做，上到春晚晚会，下到音综选秀，甚至商演都开始假唱了。最精彩的可能就是跟平台方的一些艺人合唱哦，完了我是真唱他是假唱，是有这种情况。你知道有的时候你还怕他忘词儿。一杯清朝阳，一杯清月光，不可否认，很多时候啊是有演出环境、场地限制、主办方要求等等原因。但就像韩红说的，你被称之为职业歌手，你不可以唱不下来。你如果唱不下来，就不要开演唱会了，就在家待着就好了。就作为歌手本人来说，非常的不应该，因为你吃的是这碗饭，对吧？你卖那么多票卖出去，人家买的是想听你真唱。哪有一个歌手天天还音的？你还能被称之为歌手，还告诉自己粉丝团在底下等着呢？你赶紧给我下去！你一个歌手如果都不具备真唱的能力，那么上台也是对粉丝的不尊重，对舞台的不尊重啊！杨老师，杨老师，放错音乐了，这是原唱，放伴奏带进去。给你千言万语都说不尽的目光，这世界总有人在默默的说。听咱看怎么样？老师，这是不是放错音乐了？这是不是有人声在里面的？再放一次音乐好吗？放伴奏。张敬轩是绝对不能假唱的，对不起。对自己那么不勇敢。不好意思啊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刚才他们音乐放错了，听到我的声音，我们从头再来好不好呀？老杨哥斥3000万巨资举办的演唱会，却成了众多实力歌手的翻车现场啊！粉丝还纷纷挽尊，说是音响问题。直到维塔斯一上场，开口直接是降维打击。其他歌手舞台，当初的愿望实现了吗？事到如今只好起点吗？任岁月风干，理想再也找不回真的我。维塔斯舞台。你单纯的面孔，当生命每分每秒都为你转动。
情多执着，酒加杯情多。林俊杰虽然小气，但唱歌实在是美丽。本以为其他歌手唱的已经不错了，没想到林俊杰一开口，直接把歌提升到了另一个维度。当音响真的出故障时，更是凭一己之力清唱救场。倘若那天把该说的话好好说，该体谅的不知足，如果那天我不受情绪挑拨，你会怎么做？那么多如果，可能如果我，可惜没如果，没有你和我。同样，今年的大湾区电影音乐会直接变《内娱照妖镜》，华晨宇翻唱 Beyond《大地》，开口那就是毁经典。李宇春更是徘徊在破音跑调的边缘。所谓的内娱实力歌手，直接被老港星们按在地上摩擦。而现场修音第一人周深，明明是同一个舞台、同一套音响设备，其他学员纷纷翻车的时候，周深人肉修音，全开麦演唱，还稳的一批呀！搞错了，再来。你们最想看谁的舞台呢？